这个车很奇怪，我先启动给你们看一下。挂前进档不会走，挂倒档也不会走。这个时候挂 P 档还会有异响，油门都踩到3圈转了，还是不走。小兰，快点熄火，下面漏油了。我看看是哪里漏，是变速箱在漏油，难道是变速箱坏了吗？小调，我们把车推进去顶起来检查吧。是这个地方漏油，你们看，伴着油封漏油，现在还在滴。挂上档不会走，问题可能就出现在这里。我现在把轮胎拆掉，把半轴拿出来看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让我来，我力气大。你也不行啊！还是让我来吧。还是这个比较省力。小兰，你看车主来了。你就是老板小兰吧？是的，我们正在修你的车，马上就知道是什么问题了。要不先别修了吧，我才想起来我这个车发动机也有问题。你怎么知道是发动机坏了？我刚刚启动了，声音还好啊。反正油耗也比以前高很多，而且故障灯也亮了，你看到了没有？小雕，把车放下来给他检查一下。小兰，你看检测结果出来了，3元催化效率低。你这个车是不是经常开市区啊？对啊，除了过年基本上不开高速。你的车发动机没有问题，就是3元催化堵住了。那这个要怎么修呢？3元催化是可以清洗的，我都是用的这个车米豆3元催化清洗剂。这个要怎么使用啊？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，1瓶兑1箱油。这加1瓶就能清洗干净吗？那不一定，主要是看3元催化里面积碳多不多。一般2万公里使用1瓶以上，5万公里使用2瓶以上，10万公里下变速箱有什么问题？好的，把半轴拿出来就可以看到了。问题找到了，快过来看，就是这个半轴的齿轮打掉了，上面的卡簧也不见了。那换这一小头花不了多少钱吧？你这个车厂家都倒闭了，单买这个球笼应该买不到。还有就是这个卡簧不见了，打掉的这些齿肯定在变速箱里面，需要把它清洗干净。你们看，好多放油螺丝呀。这个咋没有油嘞？这个有了，这个也有，但是没有看到残渣。换个手套，全是油。把这个阀体盖拆掉，看一下残渣有没有在里面。这里面全是线路板，啥也看不到。小兰，那你先修，我还有点事，我先回去了。好，碎片肯定是在变速箱里面的。如果把变速箱拆下来打开的话，成本会有点大。现在我用这根锡棒看看能不能找到里面的碎片。先看看这个洞里面有没有。啥也没有啊。上面没有，再看看下面。找到卡簧了，里面还有一根，帮我拿个尖嘴钳。你们看，卡簧找到了，断成2半了。这个上面应该是磨成了粉末，放油的时候一起放出来了。新的半轴已经买过来了，看一下是不是一样长的。因为内球笼买不到，所以买了一个半轴总成。现在把包厢油加上，再来试一下。先启动，挂 D 档。听说众泰车要开始回归重新造车了，我们普通人开保时捷、法拉利的机会来了。前面这个车排气管冒烟了，我得上去提醒他一下。兄弟，干嘛拦我的车呀？师傅，你的车排气管冒烟了。冬天排气管冒点烟是很正常的呀。你的这个烟不正常，你要是不信的话，我把车开过来给你看一下。你看我这个烟这么小，你那个烟这么大。好像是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要不这样吧，你跟着我走，开到我的修理厂，我给你检查一下。你的修理厂远不远？不远，就在前面一点。你的车出现这种情况应该很费油吧？你不知道吗？好像是挺费油的，一个月要加好几次油。先给他把火花塞拆出来看一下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把机油擦干净。火花塞的头比较黑，积碳也比较厚。老姜，你去启动一下。火花塞都会点火，
4个火花塞都是好的。现在检查喷油嘴，如果喷油嘴漏油的话，就会造成混合气过浓。老姜，你再发动一下。喷油嘴也是正常的。现在用内窥镜查看一下有没有积碳，这个就是发动机内部的积碳。积碳都挺厚的，这么厚的积碳很容易造成3元催化堵住。现在把阳传感器拆掉，检查一下3元催化。小兰，坦克300去哪里了？昨天晚上开去油气垫喷漆去了。这些白色的都是积碳，把3元催化的马蜂窝都堵死了。这种情况会造成氧传感器数据不准，喷油嘴可能会大量喷油。这么严重啊？那你帮我换个3元催化吧。这个3元催化很贵的，你这个车换一个3元催化估计要2000块钱左右。要这么贵啊？要不你就清洗一下吧，主要是换的不一定有原装的好。这3元催化怎么清洗？我看这个3元催化都是焊死的呀。现在3元催化都是免拆清洗的了，可以用这个车米兜升级款的3元催化清洗剂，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，它就会顺着油路通过发动机高温燃烧，然后分解3元催化上面的积碳，直接从排气管排出去。这个就和燃油宝除积碳是一样的原理。哦，对了，来都来了，帮我换下机油吧。那你把车开到那边举升机上面去吧，这是我新买的举升机。师傅，你们干活小心一点啊！试一下我新买的这个举升机怎么样？这个举升机还是可以的，能顶这么高，我还没有顶到最高。等机油放好，我去看一下我的坦克300油漆有没有做好。你们看，这是我做的广告牌，马上就要完工了。这个车很奇怪，我先启动给你们看一下。挂前进档不会走，挂倒档也不会走。这个时候挂 P 档还会有异响，油门都踩到3圈转了，还是不走。小兰，快点熄火，下面漏油了。我看看是哪里漏，是变速箱在漏油，难道是变速箱坏了吗？小调，我们把车推进去顶起来检查吧。是这个地方漏油，你们看，伴着油封漏油，现在还在滴。挂上档不会走，问题可能就出现在这里。我现在把轮胎拆掉，把半轴拿出来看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让我来，我力气大。你也不行啊！还是让我来吧，还是这个比较省力。小兰，你看车主来了。你就是老板小兰吧？是的，我们正在修你的车，马上就知道是什么问题了。要不先别修了吧，我才想起来我这个车发动机也有问题。你怎么知道是发动机坏了？我刚刚启动了，声音还好啊。反正油耗也比以前高很多，而且故障灯也亮了，你看到了没有？小雕，把车放下来给他检查一下。小兰，你看检测结果出来了。3元催化效率低。你这个车是不是经常开市区啊？对啊，除了过年基本上不开高速。你的车发动机没有问题，就是3元催化堵住了。那这个要怎么修呢？3元催化是可以清洗的，我都是用的这个车米兜3元催化清洗剂。这个要怎么使用啊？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，一瓶兑1箱油。这加1瓶就能清洗干净吗？那不一定，主要是看3元催化里面积碳多不多。一般2万公里使用1瓶以上，5万公里使用2瓶以上，10万公里使用4瓶以上。清洗干净以后，你的故障灯就不会再亮了。那我这个用完了要去哪里买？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家人们，3元催化也是需要定期保养和清洗的。如果只是轻微的堵住，会造成氧传感器数据不准；如果是严重堵住的话，会造成排气受阻、加速无力、油耗剧增。经常跑高速的车，积碳会少很多。小兰，那麻烦你帮我看一下变速箱有什么问题。好的，把半轴拿出来就可以看到了。问题找到了，快过来看。
就是这个半轴的齿轮打掉了，上面的卡簧也不见了。那换这一小头花不了多少钱吧？你这个车厂家都倒闭了，单买这个球笼应该买不到。还有就是这个卡簧不见了，打掉的这些齿肯定在变速箱里面，需要把它清洗干净。你们看，好多放油螺丝呀。这个咋没有油嘞？这个有了，这个也有，但是没有看到残渣。换个手套，全是油。把这个阀体盖拆掉，看一下残渣有没有在里面。这里面全是线路板，啥也看不到。小兰，那你先修，我还有点事，我先回去了。好，碎片肯定是在变速箱里面的。如果把变速箱拆下来打开的话，成本会有点大。现在我用这根锡棒，看看能不能找到里面的碎片。先看看这个洞里面有没有。啥也没有啊。上面没有，再看看下面。找到卡簧了，里面还有一根。帮我拿个尖嘴钳。你们看，卡簧找到了，断成2半了。这个上面应该是磨成了粉末，放油的时候一起放出来了。新的半轴已经买过来了，看一下是不是一样长的。因为内球笼买不到，所以买了一个半轴总成。现在把包厢油加上，再来试一下。先启动，关闭档。听说众泰车要开始回归重新造车了，我们普通人开保时捷、法拉利的机会来了。这种情况多久了呀？有大半年了，又没力又耗油。发动，4个压力，气缸压力不足，这个是发动机坏了，要修吗？要修，这是公司的车，不管花多少钱都要把它修好。大概要3天时间，修好了我给你打电话。先把车顶高一点，然后把轮胎拆掉。它这个车和奥迪是一样的，需要把前杠都拆掉。把空调的智能机放掉。放水里面是为了防止污染环境。第2天，开始拆排气管了。排气管里面都是水，差点把江师傅的屁股都弄湿了。现在把机脚螺丝拆掉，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然后把车放下来调发动机。可以调了，帮忙看一下啊，你们。现在先把机油放掉，机油里面全是水。变机油了，快拿个盆来。机油的密度比水的密度低。然后把排气管和机脚这些拆掉。现在拆变速箱，要不撬一下，拿个撬。这个是自动挡的，特别重。这个变速箱挺重的。然后拆进气管，这个进气管有点脏。这个发动机的盖子也很脏。打一盆水清洗一下，要先刷一层机油，然后抹一层清洗粉，然后放水里面泡几个小时。现在拆的这个是发动机正时皮带。现在把缸头拆掉，看一下里面都有什么坏了。小兰，你快点过来！我的车刹车不好，故障灯也亮了，我都不敢开了。那我用这个万车宝给你检查一下。可以啊，你帮我看看什么原因吧。先把它插在车上，标志车一般都是在这个位置，汽车上都会有这个接口。然后用手机绑定自己的车辆，这里面有很多功能，我一般都选择快速体检。检测出2个故障，氧传感器故障，喷油嘴故障。检测出2个故障，一个喷油嘴，还有一个氧传感器。你用电脑帮我清除一下吧。点这里清除故障码，故障码已经清除了。如果你开一段时间，故障灯还亮，就需要维修了。你这个电脑不错，我也想买一个。这个是车主版的万车宝电脑，它可以记录真实油耗，测试100公里加速，读取数据流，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那就谢谢你了，我就先走了。好，我也要去干活了。再继续拆发动机，把缸盖抬下来就能看到哪里坏了，这里面都生锈了。把油底壳拆掉。好多油泥啊！这些都是发动机里面磨损的铁渣子，这个是油泥。你们看，这么厚的油泥，我没猜错的话，它应该是经常使用那种99块钱的保养套餐，还包括了具有滤芯的那种。好，这个瓦已经烧掉了，疼。
哇，4缸也好严重啊，也都烧烂了。小调，给你一半。发动机已经全部拆开了，明天把它清洗一下再装上，需要换一个4件套、钢套、活塞、活塞环、大小瓦。这个车之所以出现这种情况，就是因为使用了劣质机油，时间久了就会有油泥和积碳把机油滤网堵住。这个3元催化的话要换一个。